大家好，我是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。甲辰金龙年，祝福基隆市龙吟得瑞，福气龙来。过去一年，我们共同克服种种困难，共同经历感动与各种喜悦。诚挚的感谢我们所有市民好朋友对基隆市议会的支持与鼓励，让我们在文化创新的基础上，持续作为值得信赖的民意殿堂。龙年象征勇气、力量，还有幸福。基隆市议会会携手民意，打造万物兴隆、更宜居，还有更温馨的、更团结的基隆市。收获健康，种下希望，逐梦基隆。未来希望我们可以带来转机与福气的金龙年，大家都平安顺遂，事业成就双全。我们一起为基隆的好团结同行，基隆加油！